做一道美味时来运转葱烤海参。这些素菜就是我们用来熬制葱油的材料。葱2种，金葱和小葱，香菜、洋葱、海参9根，上海青白菜。洋葱入锅，金葱、香葱、香菜、西芹、蒜拍碎，姜，放油。我们现在就让它慢慢熬，凉锅凉油，同时放下素菜，主要是洋葱跟葱，其他的辅助的，帮它的葱油更明显、更清香。改刀，切太小它会缩，吃到嘴巴就没有口感了。切得稍微长一点，等一下煎的时候好煎。海参要出水，烧的时候更容易入味儿。姜片、料酒、给海参加点蚝油，这样裹在上面容易入味儿。蚝油点睛之笔，给盐让它有点底味儿，这样海参容易入味儿。我们的美味在锅里翻滚。现在水开了煮，然后还要捞出来沥掉，然后还要捞出来沥掉，生抽。糖半块，把汁沥干净。前面现熬的葱油，金葱入锅，下入海参，再煨一下，勾芡，美味的时来运转葱烤海参搞定。